突然降雨，顶着风雨只有雨骑回家。外面信号慢了看不到数据呀。今天准备换一条路线回家，从万达过龙溪大道，过长江隧道到2小，然后我再到恒大去绕一圈再回家。下雨呀！我的水啷个灭的？我带你个壳了，啷个是空的了？